但这几天一降温，发现它是真香，只要是有电的地方就能用，而且不用等，直接热。之前我就看这个构造和原理挺简单的，当然好用才是硬道理嘛。现在这个温度的话，打开一点就可以了，立马就热。现在这个情况，我的户外电源上面显示的是800多瓦，开高档的话能达到个1400、1500瓦啊！不行，太热了，先关掉。自带一个像鸟笼一样的网子，是取暖用的，上面有做防烫手处理，还有一个这样的平网，可以烧水啊，热个红薯啊，热个毛干什么的。然后把这个小机关打开之后，网子取下来，还可以放一个烤盘，当然自带的这个烤盘很一般，可以用自己的烤盘。这个槽是接油用的，在这个状态下也可以放一个锅，然后吃火锅用。这样的炉子吃烤肉啊、吃火锅有一个好处，就是它属于是热辐射，它不像喷射型的那种气炉一样那么猛，做出来的食物呢有点像炭火做出来的那个味道。不过我还是用它在固定的地方去进行取暖用，热效率非常高。我感觉如果2到4个人去围着它的话，还是非常暖和的。然后它还有一个防倾倒的功能，只要一歪它就灭了，放回来它就又热了。还没有买电取暖炉的朋友可以了解一下。哇，太热了。